哈喽啊，小伙伴们，最近我们公司来了一辆试驾车，起亚嘉华。而我呢，作为接手这个项目的编辑呢，自然是要思考一些拍摄这辆车的一些特殊角度。我觉得从 MPV 自身扮演的角色入手会是一个不错的角度，因为你们想 ，MPV 一直是整个家庭当中默默付出的那个选手，他带着家人们去到每一次郊游的场地，然后带领每一个家庭角色去参与他们人生中的不同的阶段。而 MPV 的这个特性呢，其实跟我们摄影团队背后的摄影师其实角色非常的相似，因为在每一帧非常精美的画面背后啊，都离不开我们摄影师的默默付出。可以这么说，如果没有摄影师的存在，你们在屏幕之前的每一分每一秒的享受其实都是不存在的，好吧？所以我们要趁着年底的这个机会呢，拍一个视频来感谢一下摄影师在这个背后的默默付出与辛劳。然后正好跟他们搭戏的呢，就是这辆全新的起亚嘉华。我觉得作为一辆全尺寸的大型 SUV， 这辆嘉华给他们作为摄影车是再合适不过的了。走，我们去看看他们正在聊些什么。这个拍动态不要太爽。我们还有一个特别好的，你有见过哪个车前排有三个电源插头的？这使劲充电。对啊，这车有三个。对啊，你的对讲机，对吧 ？GoPro 的电，包括飞机能不能充？可以啊，可以啊。飞机后面有220伏的，后面就能充。飞机后面还有220伏的，然后这边这个12伏的是可以充的，而且这个可以拉出来，就是把电池什么全都放在这个上面，这个下面也能放。操，就是充电的时候直接放在这里面，非常充裕。我去其他车，在其他车上插这个12伏的时候，就是东西插在上面，但是你的设备没地方放，就是那个插头一直是掉在那个地方的。还有就是这个加热通风非常的重要啊。第二排也有通风跟加热，怎么你就在这个门上？你看，对，非常猛。你要坐到第二排，你操作一个什么无人机什么的，你的温度控制也能让你这个整个人都非常的保暖，真的非常好。而且你看第二排这个皮质也是非常好，你所能接触的地方都是 NAPA 皮的包裹。而且我觉得这个座椅它是有手动也有电动调节的，就是小幅度的调节你可以用电动，像这种前后大范围的调节，对，你要装载一些比较大的货物的时候，对对对，这个时候在很方便，在侧面它有一个按钮，很方便，能大范围的，你看，哎，到前面，哎，我好像看这后备箱特别大，等会儿理一下什么器材什么，往里面塞一塞。对对对，那个车牌架的箱子看看能不能一下就放进去。好了，我们的摄影师已经把所有的器材全部拿到了车外面，准备装车。但是我大概看了一下，为什么我们这次要带这么多东西呢？哎，开源老师，我来问问你，为什么我们这次行李这么多呀？那我大致说一下我们带什么吧。那个，我们带，你看这边有个大车牌架，它肯定是个大的箱子，器材箱、脚架，然后还有稳定器，以及我们要充电的设备，还有我们的相机包。以及图传航拍什么的，其实加起来就很多很多零碎的东西，比如说像吸盘什么东西就只能放在这些箱子里面啊，还有一些我们平时要用的户外移动电源什么的。当然我看车好像能充电，可能用不上，但是以防万一我还是带着。对对，到时候要用，如果没有那就直接了。还是蛮多箱子的，需要一个比较能装的车。 OK， 等会得试一下看能不能装上去。所以我刚刚已经跟开源老师保证过了，说这次我们带的这么多器材将会非常完整非常规则的放在嘉华的后排，当然了是在第三排座椅整个收纳到地板之下的这么一个结果。但同时把这些东西收纳进去之后，还会保留一个完整的四座空间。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怎么操作。哦对了，我还多加两个箱子，因为咱们出去出差肯定要带自己的箱子。哦对哦，还有行李，今天没带过来，所以我就多拿两个箱子来模拟一下行李箱放的空间。可以可以，我们到时候挑战更大了，到时候看看嘉华能不能胜。对，第二排我们调整的一个座椅是在185的摄影师能够比较舒适的坐下，然后调节座椅靠背，并且腿部还是有将近一拳的空间吧。我一拳还是很多的，因为我人是就是这样躺着。哦，这样子的话没问题。所以第二排是在一个非常富裕的条件下进行装载的，所以我们一会儿第一人称视角看一下这东西能不能在不超过第三排玻璃的这个窗线的情况下能合规的装进去，要不然的话警察叔叔会以人货混装的这么一个罪名把我们扣下来吃罚单。现在我们先把第三排座椅给放倒，收纳到地板下面，这也是嘉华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非常轻松，直接就能隐藏到地板底下，这样它的装载空间才是一个接近纯平的效果。
现在我们装载的是这个车拍架，非常的沉重，尺寸也非常的巨大，这个箱子对于一般的后备箱来说是挺大的挑战。摄影师的器材箱也放进来了，当然了，摄影师的行李箱这次没有带到办公室来，所以我们就拿了另外两个杂物箱来模拟一下。这是两个放飞机的包，都能非常好的就是纳在车的后备箱里面。然后现在的情况呢，还是一个第二排座椅可以正常使用的状态，我退出去给大家看一下。 OK， 那现在设备装载完毕，我们准备出发。今天整个小长途的距离呢是300公里，不算长，但是司机是我，乘客是尊贵的摄影老师，一定要让他们坐得舒适。走了。OK， 我们现在已经驶上快速路了啊！这导航说大概我们还有200多公里就可以到达目的地。刚刚在城市里面游走了一整圈，让我对嘉华的整个动力有了全新的认识。这 2.0T 的发动机最大有233马力的输出，峰值扭矩呢是353牛米。与整套发动机搭配的是一具8速自动变速箱，整套动力总成在城市里面游走的时候其实是非常轻快、很灵活的。脚只要在油门上轻轻一搭，哎，这个动力很自然的就输出，很比较线性的就拉着一车人往前走。你看我们今天这一车4个彪形大汉，还加上那么重的摄影设备，真的就是在各种速域的超车其实都是比较游刃有余的。而且这辆车行驶起来，不得不说大车真是有大车的好。这3090毫米的轴距，在过一些不是那么锐利、比较缓慢但是起伏比较大的颠簸的时候呢，车辆就是很轻松的能把这个状态化解为一个很简单的上下运动，让整个车里的乘客很舒服的就过了这么一个颠簸。在同样的行驶路段，这个有3米以上轴距的车辆跟我平常开的那个2.7米轴距出头的车比起来，真的是差距是非常的明显。正好在我们上了快速路之后呢，就有机会来体验全新嘉华上面这套功能非常丰富的 L2 加级驾驶辅助系统。首先是一个我比较喜欢用的功能，就是智能巡航辅助系统。这套系统其实是根据导航仪的信息来控制车速的，你像路面上的一些限速标牌信息啊，然后当前车速什么的，可以根据不同的路况来灵活的控制车速。然后就是一个高速公路行驶辅助系统，这套系统呢其实也有导航仪的辅助在里面，整套系统可以更多的利用道路上的一些信息，并且还可以根据车辆与前车的距离来更加灵活的控制车速以及巡航速度，这样的话能创造出更加轻松更加安全的高速旅程。而且整套行驶辅助系统在和车道居中和车道保持功能联动的时候呢，可以让车辆在进入弯道的时候也可以正常的保持在车道中央行驶，然后延续一个巡航的状态，这其实是一个比较理想的比较轻松的一个配置。而且在我们刚刚在城里面非常复杂的路况里面穿行的时候，还有一个前方防撞辅助的系统，其实介入的是非常及时非常灵敏的。工作的时候是通过前方雷达来扫描路面上的车辆、行人，哪怕是骑电动自行车的人他都能扫描到，然后在仪表上给你一个警示灯的显示，而且会有比较激烈的提示音来提示你前方会出现危险，甚至这套系统还可以在你左转的时候看到你对向的来车，如果它监测到你即将左转的时候前方会有碰撞的风险，它甚至会帮你辅助制动来规避这样的一个风险。而当我们在城市当中一些比较复杂的环境里面进行泊车的时候，起亚嘉华也会比较多的主动安全系统来帮助我们降低碰撞的风险。就比如我在这条路上进行侧方停车的时候，有一个叫后方交叉防撞辅助的系统，它通过两侧的雷达来感知后方有没有车辆经过，如果有的话呢，它会进行必要的提示，通过提示音、仪表盘上的警告，必要的时候呢，它还会帮你采取制动措施来防止车辆发生碰撞。而当我们的整个泊车过程结束了之后，会有一个叫安全下车辅助的系统来介入工作，它是通过后方雷达来监测后方是否有车辆经过，如果有的话呢，它会让整个乘客侧的侧门保持关闭，等车辆安全通过之后再让车门开启。整个过程当中还会有警告的信号会出现在仪表盘上，这样的话能最大限度地保证乘客上下车的安全。说了这么多产品点，当然要给大家展现一下起亚嘉华在实战当中的强大实力。对于一个汽车摄影团队来说，一辆合格的工作车既要有充足的空间、足够的充电口和强大的舒适性来保证设备和人员的状态，更需要实现一个工作车的职责。在这辆嘉华上，宽大的后尾门不仅有合适的角度和空间放置尺寸比较大的车牌架，双侧电滑门也可以用更大的开启角度满足摄影师手持相机跟拍动态的需求，而平顺的动力输出也让每一次动态拍摄可以很高效很顺利地完成。
所以这辆起亚嘉华在这趟短途出差中用自己全方位的表现打动了我以及我们亲爱的摄影师。空调给力，座椅舒适，空间巨大，动力顺畅，这几项重要的优势不仅能给一个摄影团队带来便利，更重要的是为这辆 multi-purpose vehicle 带去了征服更多观众的硬实力。